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可是我还咳嗽。哦，哎，我也又看到高斯扫描了，看到高斯扫描了啊，然后好像去的时候我们两人一起去的，在农田里边的听到他介绍介绍当时原子弹爆炸后是个的惨象然后原来你听我讲到那个讲过一个人死了7个丈夫当时以前那个高斯扫描的认知觉得死去的人多么惨，这次他知道了活着的人多么惨呢谁知道这些以后他想日本呢还搞核电呢真是缺乏那个转一下脑筋的那个应该是，既然那个原子弹爆炸产生这么严重的灾难的话，应该想到使用核物质用在那核电上面也是一场灾难。哎呀，他说对不起对不起，他说了好几个对不起每次对不起说出来喷出来的那种寒气就是原来那个核物质不是发出的热气，而是寒气是个负数是个负，正负的负是个负的是个负能量原来是个负能量讲的是这个事讲的这个事好